大家好，这里是 IT Commander。这期节目呢，我想给大家介绍一个非常有用的工具，它可以用来安装第三方的插件。我们苹果手机或者安卓手机都会有一个应用商店，苹果的是 Apple Store， 安卓的是 Google Play。这种应用商店呢，可以很方便的给大家安装应用程序。那么我们 Home Assistant 有没有这种东西呢？答案是有的。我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，大家看我这个 Home Assistant 已经安装好了这个应用商店。我们点击左边的 Community， 这就是我们的应用商店。然后我们点击这个位置的 Store， 我们就可以看到它底下有很多第三方开发的插件可以安装，有些是 Integration， 有些是 Plugin， 底下还会有一些界面、皮肤等等。总之有很多的插件在这里，你可以随便选来安装。然后你比如说我要输入一些相关于门的东西呢，我们就会看到底下也会给我们过滤出一些门的东西。这里边有一个 Doorbells 一个插件，那么我们主要用它来安装一些第三方的插件是非常方便的。好，那下面呢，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来安装这个 Home Assistant 的商店。然后我在这里提一下，如果你不会安装 Home Assistant 在你的树莓派上，那么呢，请访问我频道的社区部分。社区里有一篇帖子是提供了一个完整安装好的 Home Assistant， 并且集成了我前面一些教程里面的工具，做好了一个镜像供大家下载。你把那个镜像直接烧写进你的TF 卡，然后插到 Home Assistant 上，就可以直接用了。简单的配几步就可以实现我教程前面的一些内容了。好呢，我现在给大家从头开始演示如何安装这个插件。好，现在呢，我带大家操作一下。大家看我左边并没有商店的按钮了，我现在全新的给大家安装一下。还是打开我的博客，我的博客里有一篇文章是关于安装这个 Home Assistant 的 Community Store 的文章。我把安装步骤呢也简化为一条命令，这条命令后面呢是我写的脚本。如果你觉得脚本不放心呢，你可以访问这个地址去查看脚本里的代码，其实很简单的几句话，不会造成你的设备有任何问题。那么我们首先把这个代码复制到你的剪切板，然后我们打开 Xshell，连接到你的树莓派，我们输入 raspberry pi.local， 然后用户名是 pi， 密码是 raspberry。 如果你用我的镜像的话，我提供的镜像用户名密码也是这个。然后呢，我们把刚才复制到剪切板的命令粘贴到这个控制台，摁回车。回车之后呢，我们只需要一个简短的等待，它会安装一些依赖包，然后呢，并且下载这个插件包，释放到相应的位置，其实就完成了。在这里呢，插件已经安装完成了。如果你的界面像我一样，那么你的插件就安装完成了。我们输入 sudo system control restart HASS 这个命令，按回车。这个意思呢，就是重启一下我们的 Home Assistant。好了，现在重启完毕了，我们回到 Home Assistant 的网页。我们稍等一下，因为它启动呢没有那么快，左下角还显示连接中断。等它真正的恢复了之后呢，我们开始继续。现在大家看，连接已经正常了，我们这个网页也是正常的。那我们点配置，然后找到右边的集成，再点右下角的加号。这个时候呢，会出现一个集成的页面，里边有很多的东西可以集成。我们在上面的搜索栏搜索 HACS， 大家看 HACS 自动给我们列出来了 Home Assistant Community Store。我们点击一下这个 Community Store，
这里边呢，我们需要一个 GitHub 的个人访问令牌，因为很多项目呢都是放到 GitHub 上给大家共享的。但是呢 ，GitHub 对没有登录的用户、没有访问令牌的用户是有一些下载的限制，比如说你的访问频率不能够多高啊等等。如果你遇到了这个限制的话，会造成你有一些安装会失败。所以呢，这里边一定要输入一个访问令牌，这样才能保证你每一次安装插件都很顺利。还是回到我的博客，我的博客里面提供了另一条链接，这个链接呢，直接会帮你跳转到 GitHub 的获取 token 的一个页面。我们直接转到这个网页，大家看，这就是我们获取 token 的页面。如果你没有 GitHub， 你没有 GitHub 的账号，这个时候它会提示你注册，你就按照提示注册一个就好了。注册过程呢就不给大家演示了。然后我们点击生成一个新的 token 的按钮，我们给这个 token 随便起一个名字，比如说 HACS。下面呢是我们要给的权限，我们全部留空，只给它一个只读的权限就足够了。然后我们点击这个绿色的生成 token 的按钮。他说我已经有了，那我们换一个名字，比如说 test， 然后选择生成。大家看，上面最新一条就是最新生成的 token。这里面呢，我们把这一段 token 都复制到剪贴板。我要提示大家的是什么？这个 token 呢，只有这一次你是可见的。当你刷新这个页面，或者是重新进到我们的 Home Assistant， 你就不能再看到这一串代码了。你需要重新生成一个 token。这个代码是可用，但是你是看不到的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要是这个 token 忘掉了，你回来重新生成一个也是有效的。好，我们回到 Home Assistant 的集成页面，我们把刚才的 token 全部贴到这里，把下面3个勾都打上，然后点击提交。这个时间应该不会很快，大概要10几秒到30秒左右。大家看，我们出现了这个提示，证明就是安装这个插件成功了。我们点一下 Finish， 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集成已经配置在这里了。然后左侧大家也能看到有一个 Community 的按钮。跟我刚才展示的唯一不一样的地方，上面有一个进度条一直在走。如果你是第一次安装这个 Store 的话，那你需要经过一个很长的时间的等待，这个进度条才会走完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呢就给大家跳过这一段。如果你等待的时间比较久呢，你可以尝试重启一下树莓派，看看这个进度条还会不会在。然后在这里呢，我向大家推荐一下我的频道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评论、转发，谢谢大家。我现在把这一步跳过去。好，当刚才那个进度条走完之后呢，我们的 Store 里边就是这个样子。我们点第2个选项卡 Store， 就可以看到很多的第三方的插件在这里展示出来了。我为什么在这里给大家介绍这个工具呢？是因为我今后的视频安装一些插件会用到这个工具，配合左边的 Communicator 这个工具来安装第三方插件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会尽量的减少使用 Xshell 这种远程连接的工具，然后呢，尽量的让我的教程变得更简单、更容易接受，尽量让大家只在网页端就可以完成所有的配置。然后我后面给大家提供的一些镜像呢，慢慢的也会把这些东西都集成到镜像里。欢迎大家还是关注我的社区，还有我的频道，来及时的了解我是不是有新的固件发出来，给你的树莓派或者是给你的斐讯 N1 安装。好了，那本期视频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。